維港口腔長期喺香港、深圳、大灣區從事慈善活動，作為香港企業領袖品牌，連續多年蟬聯伊尼質量 A 級單位，獲得 HKG 香港信心保證認證。維港口腔2025年主辦和參與公益活動達30多項，與多家慈善協會達成合作，提供經濟及物資資助，定期開辦牙科講座，科普牙科護理知識，線下常駐實地免費義診，關注市民口腔健康，全身健康。喺2026年，維港口腔持續開辦慈善公益，堅持醫道濟世，守住醫者本心。